武器装备现代化是建军100年奋斗目标的其中重要一环，也是外界广泛关注的焦点。在建党100年的重要时间节点上，装备建设取得的一系列成就令人瞩目。4月23号，海军3型主战舰艇长征18号艇、大连舰、海南舰在海南三亚某军港集中交接入列。习近平出席交接入列活动并登上舰艇视察。这次集中入列创下3个首次，国家最高统帅首次同时为3艘大型主战舰艇入列授旗，海军首次同一天一次性入列3艘主战舰艇，一支舰队同天接收3艘水面、水下大型主战装备也是首次。7月1号，庆祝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大会上，中国人民解放军空中梯队亮相庆祝大会，其中多达15架歼20隐身战机分成3个编队，沿着党旗指引的方向振翅奋飞。如此大规模的歼20梯队飞越天安门广场尚属首次。7月16号，由中国航天科技集团医院研制的亚轨道重复使用演示验证项目运载器首飞任务取得圆满成功。国防科工局新闻宣传中心官方抖音账号“中国军工”在回应这条消息为何只有文字没有照片时说道：“过于先进，不便展示。”据介绍，发展重复使用天地往返航天运输技术是我国由航天大国迈向航天强国的重要标志。亚轨道重复使用运载器可作为升力式火箭动力重复使用航天运输系统的子集，是航天航空技术的高度融合体。只有了信息化的、智能化的、先进的武器装备，那么我们人民军队打胜仗才有了基本的一个物质条件。同时呢，它也是一支军队全面的综合素质的一个体现。如果没有高素质的这个人和武器装备的很好的结合，那么这支军队呢，也是不可能很好的发挥这些先进武器装备的效能的。所以说，它是一支军队的这个战斗力的标志，也是支撑一支世界一流军队的一个重要的基础。党的18大以来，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着眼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中国梦，围绕实现党在新时代的强军目标，把人民军队全面建成世界一流军队，提出一系列重大方针原则，做出一系列重大决策部署，推进一系列重大工作，开创了强军事业新局面。如今各战区积极探索新体制下联战联训新模式，陆军高强度开展基地化训练，海军加大新型作战力量训练力度，空军多兵机种联合向全过程体系对抗转变，火箭军推开导弹突击与反导拦截对抗等训法，联勤保障部队组织自主对抗演习，探索联战联训联保新路径，武警部队持续提升应急反恐处突能力。召之即来，来之能战，战之必胜，这是人民军队对使命召唤的坚定回答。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卫。吴先生您好，今天是8·1建军节，总书记在主持中央政治局集体学习时强调，要确保如期实现建军100年奋斗目标。您对此有何学习体会？中国共产党是一个使命型政党，那么由他所领导的人民军队自然是一支使命型武装力量。建军100年奋斗目标就是全军当下聚精会神进行冲刺的具体使命，它的含义是多方面的。先看时间定位，今年我们迎来了建党100年，那么在并不遥远的2027年，我们即将迎来建军100年的重大历史节点，它刚好介于建党100年与建国100年2个100年之间，是一个承上启下的时间节点。再看角色定位，总书记强调，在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实现第2个100年奋斗目标的历史进程中，必须把国防和军队建设摆在更加重要的位置上，加快建设，巩固国防和强大军队。由此可见，强军兴军是作为我们顺利实现第2个100年奋斗目标的重要保障。强国必须强军，军强才能国安。最后看决策定位，总书记强调，实现建军100年奋斗目标是党中央和中央军委把握强国强军时代要求做出的重大决策，是关系国家安全和发展全局的重大任务，是国防和军队现代化新3步走十分紧要的一步。国防和军队现代化新3步走是由习近平总书记在19大报告中提出的，也就是到2020年基本实现机械化、信息化建设取得重大进展，战略能力有大的提升，同国家现代化进程相一致，
全面推进军事理论现代化、军队组织形态现代化、军队人员现代化、武器装备现代化，力争到2035年基本实现国防和军队的现代化。到本世纪中叶，把人民军队全面建成世界一流军队。由此可见，国防和军队现代化的新3步走分别对应3个时间节点，也就是2020年、2035年和本世纪中叶，也就是2049建国100年前后。而在2020年，党的19届五中全会审议通过的“十四五”规划和2035年远景目标的建议中就明确提出，确保2027年实现建军100年奋斗目标。如何实现这个目标呢？国防部新闻发言人任国强在例行记者会上进行了专题解读。他谈到了4个要求，即要求加快机械化、信息化、智能化融合发展，要求加快军事理论现代化、军队组织形态现代化、军事人员现代化、武器装备现代化，要求坚持质量第一、效益优先，要求促进国防实力和经济实力同步提升。将4个要求与新3步走对应着看，答案也就呼之欲出了。建军100年奋斗目标，就是在走好2020年这一步的基础上，加快步伐，争取提前实现2035年目标。强军兴军的步伐为什么越发急促？因为世界格局正在发生深刻剧烈的变化。任何宏伟目标的制定都不是闭门造车，必须与我们正身处的世界格局紧密相结合。战略机遇不等人，世界变革不等人。中国的强军梦正式驶入了快车道。